本蓝皮书反观了中国近两年的电视荧屏，大导演们有话要说。我现在有点进入一个创作的迷茫期。这个原创也不是说你自己想要原创就能原创的。专家们深度思考，针砭时弊。除了娱乐啊，电视文艺还能做什么？中国电视现在电视剧里有很多所谓雷剧、神剧。电视艺术界大导演、专家做客读书，与您分享《中国电视艺术蓝皮书》《中国电视艺术发展报告2014》第三卷。是主持人李潘。以前啊，我们的栏目都是在电视上和大家一起来分享好书，但今天呢，我们要反过来了，我们要通过书去反观这两年的电视荧屏。这些年电视艺术是在剧烈的变化，然后电视上的各种节目也非常的多，那么在这众多的节目中，究竟我们留下了哪些有价值的精神产品，又有怎样的电视节目曾经触动过这个民族的心灵，促进了我们社会的发展呢？今天我们就一起来分享《中国电视艺术发展报告2014》第三卷。让我们有请本书主编王丹燕女士和中国社科院新闻与传播研究所研究员石同宇先生，有请。欢迎您，请坐，欢迎您。大家好。想问一问啊，因为这本书也被称为是电视艺术的蓝皮书，这究竟是一本怎样的书？中国电视艺术蓝皮书，是这个中国电视艺术发展报告的一个简称。中国电视艺术发展报告呢，是一个我们广电行业当前国内唯一的一本以国家的视角来梳理我们行业的发展的年度状况的专业的。您刚才说到这书其实蛮专业的，如果从一个普通读者的角度来读，也觉得很有趣，因为里面看到的全是我们日常都见过的那些节目，它有点像跟着电视的窗口去回溯了我们所经过的2012、2013年，有这种感觉。我认为在中国的这些所有叫蓝皮书里边的这些书啊，我们的这本蓝皮书啊，实际上跟全国的观众应该是贴得最近的，因为大家都是电视的忠实观众，我们只是遵循一个基本的观点，那就是按照习总书记去年在文艺工作座谈会上讲话说的那样，三个标准，有道德，有筋骨，有温度，按照这三个对于文艺作品的要求，我们梳理一下，就是已经过去的这两年时间，中国电视大家喜欢看或者是吐槽的一些节目，比如说《舌尖上中国》呀，甚至一些综艺的类的节目呀，比如说像《中国好声音》呀，还有就是最近的新推出的一些这些节目呀，我们都在这个蓝皮书里头啊，给大家做了一些总结和梳理。就像您说的，这里头啊，讲到的全是我们喜欢看的那些节目啊，或者吐槽的节目，大家一起来回忆一下我们走过的这两年，先看看大家最喜欢的一种艺术形式，电视剧。428部。1万5900集，这是2014年中国电视剧行业交出的成绩单。观众要在一年里消耗完这些作品，需要365天，24小时不间断。那么是什么让这些电视剧脱颖而出，深入人心？中国电视艺术发展报告又给我们怎样的启示呢？听到这个数字怪吓人的，但是我想在那么多的电视剧中，每个人喜欢的又不一样。我们问一下我们的观众，你们都喜欢看电视剧吗？都喜欢看哪些电视剧？北京青年。北京青年。亮剑。亮剑。甄嬛传。哦，甄嬛传。我比较喜欢看那个《青年医生》。
青年医生啊、嗯，还有吗？看《奋斗》。奋斗，我爱看我的儿子是七八。所以你看，这每个人都能在这个所有的这个电视剧里面找到自己喜欢的那一道菜。对。嗯、那去年吧，我记得是，就我跟我妈打过电话，嗯、我说你在干嘛呢？她特喜欢看电视剧，天天、嗯、天天一定是要守着电视剧看的，忠实观众，绝对忠实。嗯。嗯看什么？她说，哎，她说我在看《老有所依》，这片子特好。嗯，他说、嗯、简直就像写到我心里去了似的。后来我知道《老有所依》的这个导演呢、嗯、是赵宝刚导演。我想要聊电视剧的话、嗯、我们怎么着也应该请一个创作者来到我们现场，所以我们费尽周折把赵宝刚导演请到了现场，让我们用热烈的掌声请出他。赵导演，你永远的看上去那么青春，充满活力，是不是因为跟您拍的戏啊、那三部这个《奋斗》啊，《北京青年》这样的青春戏有关系？外强中干是吧？外表看着还行，内部机构已经不行。回头去看看您创作的这些电视剧，主要都是现实题材。嗯嗯，大多数吧啊。对，我想问一下，您为什么钟情于现实题材？我个人有个人观点吧，因为这个历史题材或者历史剧呢，都是记载很清楚的，是吧？哪个朝代发生了什么事情？你再编故事也是在这个基础上去编，不管你是戏说也好呢，还是穿越也好，反正你说一点事儿。但我觉得他的不如，我喜欢的可能是我自己发现的一些东西。今天我们生活当中，通过我们的生存体验，通过我们对生活的认识、对情感的这种感悟，我们得出来的一种东西，可能这个我更感兴趣一些。哎，就是说这个还是基于个人兴趣是吗？对对对。那为什么您看您前面是青春三部曲，然后接下来啪一下子跨度很大，到了《老有所依》。没有你，我不想回去。这里那里没做屋顶墙。关注这种就是老年人的题材，而且是独生子女哈，这种家庭里面和老年人的关系是什么原因？是因为就像您在领奖的时候，在金奖领奖的时候说我老了吗？啊，他是这样，因为其实人老不太可怕，关键是你不知道自己老了挺可怕的。哎，我年轻时代就很关心我的这个老年，因为在我周围的同事当中，其实我们中心当时有17个导演，我是看着他们怎么一步一步走向辉煌，最后呢到了老年的时候怎么衰落完了之后呢，后来就一步一步的离去，这个过程我很清楚。所以当我这个步入中年之后呢，其实这个问题已经在我脑子里边一直在酝酿着，关于我的老年生活怎么办啊？我可以现在告诉你，我的老年生活全都安排好了。哎，过去有一个话叫养儿防老，但是今天都是独生子女，真的这个养儿能不能防老，我是怀疑态度啊。这个我觉得可能从中年就要做好准备。其实人的一生呢，假设用80年计算的话呢，你大部分的精力呢，是当你结了婚之后呢，是大部分精力给了孩子，然后又一部分精力给了你的老人。对。那你有多少精力去给你自己呢？当你自己把这些责任都负完的时候，你老了，人们把你甩开一边，你在那儿过日子的时候，你突然发现你很无助。其实今天的老年社会就是这个问题，就是他很无助。所以拍《老所依》真正的目的呢，是想让年轻人，你在中年的时候就拿出一部分精力和时间，或者叫财务，来去为你的老年做一些准备。这样的话呢，因为都是独生子女，你不必去给独生子女添太多的麻烦。因为过去像我家里边可能4个孩子，我父亲在病重的时候是我们4个孩子轮流倒班。但是你要一个独生子女让他去照顾一个老人的时候，这个我觉得太难了。哎，就非常非常非常，他上面非常困难，4个6个，对对，他有个倒班吧，二幺结构，哎，
所以现在是标准的嘛，就是双方两个父母嘛，然后你们俩带一孩子。其实真正说你到了老年的时候能不能自己去把他已经安排好了，他有一个时髦词叫生前预嘱，就我之前就把这个预嘱都写好了，就是我到我生病的时候应该怎样，然后我到我的老年应该怎样，就当你自身没有支配能力的时候，人们可以按照这个预嘱去帮你执行。嗯，所以您当时就是选择这样一个题材的原因是自己亲身经历并且见到了那么多的这种老无所依的状况，所以你才想到要去做一部老有所依。对，嗯，去解决这样的问题，就是生活中发生什么，我可能电视剧就去关注什么。就因为有这个宝光导演有这个特点，所以我们业内呢经常说这个宝光导演是就是话题导演啊，专门抓住我们就是当前社会啊时代变迁中的热点话题啊去深度开掘啊，这个呢是很有这个就是现实勇气，很有艺术勇气，所以对这样的导演这样的作品，作为我们这个评论工作者表示由衷的敬意。赵导的这个拍电视剧的整个创作的方向啊，说白了就是老的少的我都能拍，而且都能拍出那种积极向上的正能量。你比如说大家提到的这个老有所依，他肯定是老年人的，现在中国的老年题材也挺多，但不是所有的，或者有相当一批的这个以老年家庭的这个题材啊，不是那么充满了审美和艺术。傻婆婆，愣公公，尤其是刁媳妇儿，哎呀，那家里打的呀，哎呀，一塌糊涂。刁婆婆，对，就这种的题材啊，实际上是对中国老百姓真实生活的一种扭曲甚至是歪曲。宝刚导演他自己也可以说是一把年纪了，估计也是50后，但是呢他拍这个年轻人的这种青春戏偶像戏啊，也拍得既时尚又充满了引领向上。我还专门买过正版的《奋斗》，我看了2遍。我这个年纪，我儿子是应该是《奋斗》的那个主角的年纪，但我也特别爱看。他关键一条就是咱小时候受的那个教育，不靠爹也不靠自己的什么七大姨八就是八大姑，我就靠自己的奋斗，你的钱是你的，我自己奋斗来的那才是我的。这种啊是对于当前中国社会的这个拼爹呀、萝卜招聘呀，我觉得一种本质的一种批判。所以呢在宝刚导演的这个作品当中呢，他无论是老的和少的，他都能够拍出那种接地气的而且正能量的东西，这一点非常重要。其实作为观众来说，我们内心心中真的是挺充满感激的，因为有很好的作品出来，你打发日子都会觉得更幸福。所以宝刚导演，我还是想问您一个问题，电视剧它的功能究竟是什么？就是一个简单的娱乐吗？还是它还要承载更多的一种功能？我不知道您作为导演是怎么来看这个问题的。它其实现在按现在电视市场来讲呢，可能有3点是每一个人都希望做到的。就是第一个呢，是有你拍出了一个戏，有好的平台去播出。哎，其实这它收购你之后，实际上你的成本是可以回收的，是吧？甚至还可以盈利。那第二方面呢，就是收视率。对，可能收视率呢牵扯到多少人去看。那么最重要的一点呢，实际上是它播出完了之后的一个文化影响力。哎，但是大多数的电视剧呢，都是比如说也卖出去了。播的也不错，收视也挺好，但是它的文化影响力的文化传播力度不够。哎，其实我这么多年一直在研究这个第三方面的东西，就是说它的文化传播力度。比如说刚才说的这些恶媳妇儿啊、丑婆婆呀、等等的这些，其实它都是我们现实生活中存在的，但是你不能拿现实生活中存在的这些东西来搁在影视作品里边，血淋淋的揭露出来之后，不告诉他该怎么办。它只是揭露，对，哎，不，只是亮在这儿，这个伤疤亮在这儿，全都看见血了，不一致，这个不一致呢，人就对会生活会很产生悲哀，但是呢，有人津津乐道的是什么？哇，太像我身边的人了，哎呀，我们家里边就有这人，那有什么用呢？谁不知道你们家有这个人？谁不知道社会有这个人？那怎么办呢？对，哎，其实我的所有的电视剧里边，尽量的去解决这些问题，就是说我不去揭露它。我只是点到为止，但是我
多数是采用我们怎么面对这些东西存在，怎么面对。比如说老有所依就是这个问题，都遇到养老问题，你姜木兰怎么办？对啊，所以他会想尽一切的办法去来解决这些问题。那么这里边就有一个心态问题，其实真正啊，人一生当中有三件事是必须做的：穿衣遮体、吃饭充饥、有床睡觉。但是除了这三样事，人们追求的是穿什么衣、吃什么饭、睡什么屋。哎，但是最重要的一点呢，是刨去这些东西，它是个幸福指数问题，就是快乐指数。那么电视剧也一样，你给人带来的，通过看完之后是不是给人带来了一些幸福指数，这个很关键。就是我看完之后有一种幸福感或者有一种快乐感，这个很重要。就是我在接触社会的同时给人一种幸福感，是一种心灵的启迪啊，或者说叫做认知上的一种这种共鸣啊，然后这样的感觉到我们的社会啊，我们的生活啊是有奔头的啊，是我们身边的这个就是有些塑造的人物是我们是可以去那个靠近他或者是学习他，我觉得这是一个好作品。赵导，最后一个问题想问问您，还有什么新作会给我们？我现在有点进入一个创作的迷茫期，哎，所以我这个拍完《青春三部曲》之后呢，又拍《老有所依》，那最近是这个一个奉命文学拍了一个青年医生，因为现在呢，可能全国电视台广电部门会对整个的一个播出平台做一些这个结构性的调整。可能我们作为创作单位来讲呢，希望整个政策环境会更宽松一些嘛，然后我们会根据现有的平台呢去重新思考一下未来电视剧怎么做。其实我从去年的这个下半年到今年，可能这一年的时间我不会有作品，我都要去做这个工作，我要整个对中国未来的一个电视市场做一个评估和分析，然后我也对我自己的东西做一个总结。因为我今年已经60岁了，所以我现在就想停一停歇一歇呢，跳出来去重新思考一下我整个的这些年的创作和中国市场整个发展。我觉得这本蓝皮书特别重要，因为我们很少有时间和很系统的去浏览中国电视剧的整个发展过程，所以浏览完了之后，我觉得可能比如说今天中国电视市场所出现的问题和未来关于传统媒体和新媒体的怎样的结合，我可能要做一个重新的思考。所以可能这个创作过程需要一年到一年半左右的时间才可能再出作品。就是因为那句话就叫做沉淀啊，是为了更好的这个叫做出发啊。我想可能我刚才宝刚导演说到这个书能够帮到这样就是有思考有情怀啊，这个就是有奋斗的理想的这种艺术家的这样的思考，我觉得也是我们的这个蓝皮书的，就是我觉得很欣慰的一点哈。我们的出发点根本出发点，对，我们也尽量朝这方向努力啊。我们这个书现在出到3本了，就是说是对这个最近6年的这个电视艺术的方方面面做了一些梳理，但是怎么能够往下做？我觉得也希望宝刚导演能帮我们也收集一些意见，我们怎么能够更好为一线艺术家服务？我们这是下本书我们要努力的方向。谢谢宝刚导演今天抽空来到我们这里啊，分享您的创作的理念和想法。也真的期待着看到您的新作品。我努力。谢谢您。好嘞，谢谢谢谢。谢谢，好，我谢谢谢谢。除了电视剧之外呢，在这本书里面，第二个部分就是叫中国电视文艺文化节目。那么，这个所谓的电视文艺文化节目是包括哪一些呢？综艺栏目。对，综艺晚会啊，谈话访谈啊，游戏类真人秀啊，这个儿童啊，生活服务类里面有文化含量比较高的，都在这一都在这一个大类框里面。狼烟四起的电视荧屏，观众们对于千篇一律的选秀类综艺节目早已经视觉疲劳，而这2年推出的《爸爸去哪儿》《中国汉字书写大会》等综艺节目，
让大家眼前一亮，成为这几年综艺节目中不得不提的话题。这本《中国电视艺术发展报告》一书，在梳理当下电视文艺节目的同时，也给我们提出了一个深刻的话题：除了舆论，电视文艺还能做些什么？这是一个特别大的问题啊！除了娱乐，电视文艺还能做些什么？这是一个非常好的一个命题。那么实际上，我们这两三年就是在探讨还能做什么啊。我觉得我们能做的非常多。我觉得最大的一个亮点就是我们的整体的节目的文化含量啊是提升的。对，原创节目的这种百花齐放、多样态的创新探索是非常活跃的，而且呢，很多新的这种原创节目样态是得到了老百姓的认可。比如说刚才看到了汉字听写大会，就是我们纯粹的原创节目，像这个河南的汉字英雄、成语英雄啊、最强大脑啊，那么还有呢，就是说我们真人秀节目的这种公益性啊、文化性，就是娱乐之外的这样的社会生活多方面的折射的内容拓展，这几年是非常显著的一个特点。我们曾经有一段时期，我们的这个电视工作者哈，总是想着就是我们好像越娱乐啊越有收视啊，好像甚至越闹腾越火爆越吸引眼球啊，那么老百姓越欢迎。实际上我觉得这样是对我们老百姓的这种收视心理和审美需求的一种误解啊，就是实际上老百姓随着我们这个生活水平的提高，我们的社会生活的丰富性，我们眼界的扩展，我们在荧屏上所需要的这种文化的这种营养是多方面的。这两年我们在突破这个误区方面是我觉得是成绩是很明显的，你说呢？是不是石教授？是，好像地球人都知道的一句话叫收视率是万恶之源。那么这句话的基本理解就是观众看得越多，收视率越高，这档节目好像就越火，而且它能够招来的广告也就越多，电视台也能多挣点钱。这样的话，你像我们这些文化呀，这些文艺类的栏目，怎么可能打得过那些综艺选秀的节目？如果要是我们纯粹是按照收视率的这个标准去衡量中国的电视节目，那我们就怎么闹怎么好玩怎么能够嗨那就可以了还要什么汉字听写，还要写点字儿，还用写字儿吗？我现在都电脑，不行我弄个手机是吧，我都多长时间我都不写字儿了，我都提笔忘字儿。小时候老师教的那些字儿到现在忘了，我感到非常的惭愧。就好像有的网友说的那个话呀，我那些汉字啊，一看了汉字听写大会以后，我才知道我的小时候学的语文是数学老师在体育课上教的我，因为我都忘光了。这样的话就引起了大家的互动，特别是有一种现象，甚至我跟在家里跟我老婆都出现过，三横啊，不对，四横，哎，那个应该是一撇，不对，应该是一捺，就是这个家庭之间在我们那个客厅里头产生的这种互动，甚至是争论啊，只有一个结果，锁定遥控器。所以从文化，从一个汉字，从我们小时候学的那些大家都熟悉的床前明月光呀、疑是地上霜，从这些入手，中国的电视啊找到了新的创新点，新的活力。我觉得在这一点上，中国电视这一批做节目的人啊值得我们给予敬意。你会写未雨绸缪吗？啊，为什么的未吧？哪个未啊？哪个雨啊？哪个谋啊？绸哪个绸啊？他绸的绸啊？会不会写？不会了。不会写？不会写了呢？我好愁啊！我不会。新时代文明传递，民族的未雨绸缪，中国汉字听写大会。加个抽的字儿。我们今天也特别把中国汉字听写大会的总导演关正文先生请到现场，我们掌声请出他。这对你表示敬意啊！欢迎关老师。坐。关老师，
中国汉字听写大会是双红啊，收视率也飘红，对吧？在观众心目中也飘红，所以我不知道这个您现在回过头去看这个汉字听写大会走过来的挺艰难的这条路，您觉得它为什么能够成功？实际上，我觉得，不是说节目本身做得有多好，它更主要的还是节目的这样的一种努力方向，对应了咱们现在的这种更广大人民群众和民族的需求，一个根本需求。那么这一点，我觉得是汉字大会它现在有一定影响力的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因素。另外一个就是，它毕竟也像电视剧，像宝钢蛋他们的电视剧一样，它也触及到了一些社会现实的一些问题。大家突然发现自己说，忽略了这个手的写字的这样的一种习惯和能力的持续培养，所以呢，就对自己的这样的一种叫现在的生活状态、文化状态有了这样一种警醒，于是大家就开始纷纷关注这样一种情况。当然，这也是他现在的一个面临的一个比较大的一个挑战，一个比较大的问题，就是电视剧它接触社会问题的时候，它可以用一部作品来解决它，但是它很少它被拍成连续的多年的持续制作的这样的一个品种。但是作为我们这样的这种季播节目呢，我们希望它能够延续下去，它能够很多年一直在制作，在传播我们的文化。那么在这样一种需求之下呢，仅仅靠着这种叫一时的这种社会话题，它的热度就不足以支撑所以我们现在也在不断的创新尝试，去找到一些能够可持续发展的道路。其实可能关导说到了一个特别核心的一个问题，就是说它其实是切中了一个当下的一些需求，对，满足了的当下社会的那种热求，它才可能真的有影响力和成功。对，而且我觉得还有一个就是，也是我们在编蓝皮书的时候啊，我们讨论的时候，很多专家也谈到，就是说像汉字听写大会这样的节目，它一方面它把我们曾经熟悉的这样的对汉字的这样的一种认知、热爱、认同的这样的这种知识的欠缺给补上了，同时在情感上我们。通过这样一种节目的这样的一种收视和互动，对我们传统文化引以为自豪的中国汉字的这样的情感距离拉近了，我们作为中国人的一种自豪感提升了。说到这个汉听，我觉得还有一点很有价值的地方，嗯，就是我们有大量的这个综艺节目很火爆的，那么它的整个节目模式都是从国外购进的，对，完整的 copy 了就国外的这个节目，嗯，而这个像汉听这样的节目是纯原创，咱们中国人自己创出来的，嗯，我觉得这一点也是一个亮点。这个原创也不是说你自己想要原创就能原创的，你一定是建立在相当的基础之上的。那么在一定程度上，包括我们的引进版本，实际上也都包含了很多的，尤其是优秀的引进版本，它包含了很多的原创成分，它引进过来以后所获得的这样的一种节目影响力，甚至大于在它原来的地方，包括 The Voice 转成中国好声音，包括爸爸去哪儿这样的一些成功的引进。实际上在那些引进里头，他们更主要的还是注入了一些比如像情怀，像对音乐的态度等等这样的一些元素。那么在一定程度上，我觉得我们汉字大会也好，我们后来还做了一个中国成语大会，那个猜词的游戏形式实际上也是国际流行的一种形式。那么对大家实际上应该有一种就是视野更宽广的一个在全球电视领域的这样的一种学习互动，一种切磋，然后呢在那种基础上让我们自己的原创能够更成熟更有竞争力，那可能更好。所以我觉得对您下一季的这个中国汉听真的是充满期待，让我们用掌声预祝中国汉听下一季继续大火。谢谢您。谢谢。就在
2011到2013年有一种节目样式，有一种电视艺术的样式，是原来大家不熟悉的，也不怎么去看的，突然爆红，是什么呢？纪录片。一直以来，纪录片都被看作是精英阶层的小众精神食粮，并不为大众所普遍接受。但《舌尖上的中国》改变了这一格局，在播出期间，其收视率不仅战胜同时段的多档综艺节目，还击败了多部电视剧大片。那么，面对汹涌而来的互联网新媒体，中国电视艺术发展报告又给传统纪录片带来什么前瞻性的建议呢？大家看到了吧？舌尖上的中国，是因为舌尖儿可能才是很多人了解了纪录片这种形式，然后开始喜欢看。喜欢看舌尖儿的请举手。哎呦，几乎都不错，对吧？可见的一部电视的纪录片能够有那么大的一个受视群体，能够那么受欢迎，这是不是2012到2013年就意想不到的一种收获？对对，纪录片这个样式，其实我们在这个很长一段时间都认为是一个很小众的啊，不是就是普通老百姓关注的一个类型啊。但实际上，纪录片做好了，同样有人气。最有名的案例就是这个《舌尖上的中国》。《舌尖上的中国》哈，刚才说带来什么样的启示？我觉得一个是选题的启示，再一个就是传播方式的启示。它的一个特点就是说，我们纪录片我们需要就是说是在传统的这个主流媒体电视台上播出的同时，要更加关注和新媒体和流媒体啊，就是和网络啊和手机和各种那个受众群的这样形成一个好的一种互动啊，形成这种互动式的波浪式的这种网状的传播，这样的使我们的这样的好节目才能更有广泛的这种文化的影响力。对，我觉得还是这个片子呀，它接地气，回到了人的情感的一个层面，口水流出来了，眼泪就流出来了。为什么我们说这个吃的东西和人的情感和人的感情联系在一起呢？大家注意到《舌尖上的微笑》没有？大家一定会记得，《舌尖上中国》有很多《舌尖上的微笑》。所有这些充满想象力的转化，他们所打造出的风味和对营养的升华，令人叹为观止，并且形成了一种叫做文化的部分。得以传承。今天中国电视啊，那个笑呀都有点职业，哎呦，六颗牙八颗牙，哎呦，看多了你都觉得别扭。但舌尖上中国这种微笑呀，它是咱爸咱妈那种笑，它是孩子老婆那种笑，这种笑特别接地气，特别生活化。所以中国老百姓在接受他的这个好的这美食的时候啊，接受了一种舌尖上的微笑。我觉得这是这部片子啊，大家可能说不出来，但是都认同我这个观点的非常成功的一方面。应了这个我们这个蓝皮书里专家说的话，就是真实的力量。对啊，他这个在老百姓生活中的这种真实的这种样态，真正的
对自己所做的这种美食，自己家乡所产的这样的物产的这样的一种发自内心的东西的这种真情实感的，它的这种是有传播的力量的。所以我们实际上纪录片就是要把真实的力量汇聚起来再放大出去。每年这个蓝皮书里面的纪录片卷呀，都是要把年度的这个好片子的主创的作品作为样品，像《舌尖中国》呀，像刚才这个《澳门十年》啊，就是说是我们都要把好的纪录片做一些解剖剖析啊，然后而且呢，也是我们作为电视人的这样的一个就是奉献给老百姓的一个年度的脚印啊，我们做一个就是文献式的这种记录和梳理，也为未来的这个我们提供一些经验的借鉴啊。其实您刚才说到这儿的时候，哎，我倒想起来这本书还有一个用途，就是说，倘若你错过了，到这里面来找，这是一个最全的优秀作品的目录。对，所以我觉得这是一个对普通老百姓，我们读者有帮助的东西。对，所以这个为了达到这个目的啊，我们积累了就是各个方面的专家的力量、智慧和眼光，然后呢，对我们这个年度的这个总体的这种作品进行筛选、甄别、梳理。当然有成绩，也有这个不足的，我们也有甄别啊。这个我们是不回避问题的。王司长刚才说这一点，我特别想强调一下，就是我们这本书啊，敢于批评中国电视一些负面的一些东西，比如说电视剧，大家爱看谍战剧。但我们的有些谍战剧啊，它基本上都是那种革命再加上爱情，我们的一些美女特工描红画眉。中国电视现在电视剧里有很多所谓雷剧、神剧，手撕鬼子、手榴弹炸飞机、双剑杀敌，哎呀，那特神。这些个东西在我们的这个蓝皮书里头啊，我们都毫不留情的、一点不给情面的给予严厉的批评。通过看我们这一本书啊，普通的观众会增强一些鉴别力。最后我想问两位一个问题，未来我们在哪些方面还要再加强，才能够创作出更多更好的接地气儿的让老百姓真正喜欢的作品？我最近也在思考这个问题。用我自己的话讲，我就是想就是说是要两个主动。一个呢是就是要主动坚持人民为中心的这种思维理念。第二呢就是主动坚持这种价值理性的思维理念，要有诚意的创作啊，要坚持这种深入生活、扎根人民的这样的一种创作的这样的一种态度，才能够使我们的老作品呢真正让老百姓喜欢、让老百姓满意啊，这个是我们一直在努力的方向。谢谢。我只说一点，就是今后我们这个文艺电视文艺蓝皮书啊，努力方向之一就是高举起，或者是更高的举起批评的旗帜，敢于表达我们正常的、健康的、正面的这种批评的意见。比如最近这些日子正在这个热播的《武媚娘传奇》，戏不够胸来凑，大唐盛世就是袒胸露背，包括对于观众的一些错误的这些引导，它所产生的一些负面的社会的影响，我认为在今后我们的这个蓝皮书在创作写作过程当中呀，我们一定会直面这些问题，我们不含糊。这一点我觉得也是我们这篇蓝皮书也要有筋骨。对，好，谢谢。今天非常感谢，谢谢两位嘉宾来跟我们分享了这本《中国电视艺术发展报告》啊，2014卷。对于我们电视工作者来说，看完这本书之后肩上觉得有沉甸甸的重担，就怎么样能够做出更多接地气儿的、有影响力的这样的好的节目、好的栏目。再次感谢两位。弹出绝世精音，播出大美之乐，流传百年的古琴曲中蕴含着古人怎样的情趣之美，面对天书般的古琴谱，如何能够三天就学会弹古琴？读书邀请著名古琴艺术家吴钊先生和您一起弹古琴，
共赏琴曲之美。